看看啊，这不错哦，今天反正爆网也不少呢。漂不漂亮？漂亮，漂亮吗？哦呦，底部还有，漂亮吗？这么多，漂亮吗？漂亮，漂亮啊！这一网都1斤多有了啊。有了。这个有储鱼仓太大了，主要。看不出来啊。嗯，可以。漂亮啊！龙虾、黄鳝都抓到，漂亮。那么这网好像要不少啊。然后看看，刚刚看见哗啦哗啦的嘛啊，提起。哇靠，漂亮，漂亮！啊，我就5、6块钱的网，差吗？不差。没一个在底部的，哟，那个地叉掉了。哦，地叉掉了，可惜了。地叉被我甩掉了。3毛钱甩掉了，4毛钱甩掉了。可以了，你这黄鳝得买多少地叉？可以。是吧？应该有，这几网都有嘛？这网应该有。漂亮吗？哇，漂亮吗？漂亮。这还用说什么呢？这条子也可以啊。可以。不错。这几网都还行嘛。小沟里面看不出来。看起来啊。这烂青椒这里啊。烂辣椒。烂辣椒，它也。黄鳝也喜欢吃辣椒啊。喜欢，它吃的不辣。它吃，哇，这么多啊！知道吗？烂青椒这。跟你爱好一样啊，喜欢吃辣椒嘛。这黄鳝口味重啊。可以。这看多好啊！居住环境就是这么辣，可以。环境就这个环境。